What? 小亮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偷吃。人呢？啊？我准备买车了，去看一下情况。加油！啊！哇！大镜子。傻丫头，原来是为了给我做果盘。妈，你快吃呀！傻丫头，你也吃。吃了，你在干嘛？你是不是在偷喝可乐？没有啊，你可乐在这儿呢。别让我发现你在偷喝，不然你会很惨。知道了吗？我怎么会偷喝呢？就是这里。谢谢你啊，小姑娘。